进视频的朋友们，先等我一下，看一下啊，咱们这里有个双胞胎菠萝，你们有见过吗？如果说你们也是第一次见这种菠萝，给我点个小爱心。来，把皮给它削掉。哇，这菠萝太熟了，喜欢吃菠萝一定留个关注在这哦。来尝一口，特别香甜。有机会来我家做客，我家种了200多亩，全部都是菠萝，请大家吃。